早上好呀，勤劳的小蜜蜂来开门营业啦。这周的更新速度有点慢，我们家小朋友这几天不是拉肚子就是咳嗽有痰，不太放心，就带去医院各种检查了一下。生病的娃最难带了，哼哼唧唧的，磨人精一个。这样想想，我小时候我爸妈还是很辛苦的。我妈说我小时候个个月都在生病，加上我又爱哭，一生病就是十几天各种输液。每当我反应迟钝的时候，我就会在想，是不是以前头孢啊、先锋这类的药打多了。对比一下我女儿，她其实身体已经很给我省事儿了。有时候跟我妈视频，她问我女儿乖不乖啊，我就吐槽说她爱哭的时候，我妈永远都是一句话：你好意思说别人？你小时候比人家厉害多了，舌根不知道有多长。就当我没说吧。邻居下楼来买咖啡，说豆子太多了，有点纠结今天喝什么。我说给你冲个云南的黄波旁吧。他闻了一闻豆子，说有点好闻，那就这个吧。因为豆子比较多，所以在墙上做了当月的主推款，这样大家在选择的时候就相对没有那么多选择困难症了。但黄波旁的这个豆子因为比较少，所以呢没有更新在菜单里，到店才能喝到哈。继续冲咖啡，是一个老顾客带他朋友过来喝的。点单的时候问他喜欢什么烘焙程度的，他说喜欢苦一些的，那就冲一杯巴西喜拉多的甜蜜日晒冰冲。这是一只喜欢终身烘豆子宝子的心头爱，恰到好处的烘焙，把坚果巧克力调呈现得很好，后端呢又有焦糖的回甘，而且回甘还挺持久的。老朋友们今天来店里玩，晚上约了聚餐，给他们冲咖啡喝喝。这一帮朋友都是拉塔店10几年前大学毕业，开第一家咖啡店的时候认识的顾客，然后变成朋友。时间过得真快呀，一帮20出头的青春的靓仔靓女，一晃都奔4了。一边冲咖啡，一边逗2胎家庭的小朋友玩。5个多月的仔仔必须一直得在他面前蹦蹦跳跳，他才不会哭。冲个咖啡还带表演节目的。然后给我们哺乳期的妈妈做一杯低因的燕麦拿铁。刚一来我就问他喝不喝，他说要不还是忍住不喝了吧。在店里坐了一会儿，闻着咖啡香，又过来说要不我还是来一杯吧。当妈妈真的多不容易啊。所以啊，很多人劝我生2胎，我都是微笑着摇头的。怎么说呢，就是幸福也是真的，但是苦也是真的。还有一种可能是距离1胎的时间太近，就是忘不了那种无数个深夜抱着小孩在房间里来来回回走3、4个小时，也忘不了左手抱着他，右手又要做辅食的场景，更忘不了生理跟心理都到达极限值，躲在卫生间一次次崩溃大哭的模样。尽管如此，讲真的，有时候我没有带娃出去的时候，我都感觉我自己还是个小女孩。真的，虽然有点厚脸皮，但真的就这样的感觉。我想不管多少岁，也依然永远年轻，永远好奇，永远热爱，永远哈哈大笑，永远保持少女心。尽管有时候身边的人会说你做梦吧，但我想不管多少岁都要做梦，与众不同的梦。你们说呢？